哎，吃饭。啊，吃饭。他叫什么？圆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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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圆圆。啊，吃烧叶子，那这个好弄。烧叶子好多。圆圆，这个好吃吗？这个给小的吃啊。这个也给宝宝吃呀，你少吃一点嘛。给小朋友吃一点啊。你要给小朋友吃一点好吧？先吃。我一碗水端平衡。